咪为什么只能吃肉？铲屎官要知道，猫咪跟老虎、狮子同属猫科动物，在食物上几乎没有差别，都是纯肉食动物。它们体内只有少量可以消化淀粉的淀粉酶，无法有效吸收谷物、植物。猫咪的肠道也只有2米，不像人类的有9米。这种短粗的消化系统是不足以消化蔬菜水果的。猫咪的牙齿是锯齿交错，因此不具备咀嚼能力，只有2边的尖牙是用来撕咬肉类组织用的。以上都表明，只有肉类才是最适合猫咪的食物哟。